大家好，我是文正哦。今天我在布袋港游客服务中心。今天要从布袋坐船去澎湖，之前都坐那个海钓船，这一次是坐那个观光旅游的客船，也可以搭飞机啊。这次过去澎湖住个几天。布袋的港呢，布袋很熟。 常常来钓，结果这个港呢完全不熟。布袋的北堤，平常都在这边钓鱼。布袋外海科跑，到了，下船了，到船长来接我们。OK， 你看哪部？遐啦，你有偏光镜无？你唔是有？有啊。迄有无？规定的啊。迄沙桥啊。 讲这只鱼啊，我拢知影啊。鱼啊真粗啊！你几吨的啊？啊，淡仔细啊？淡仔细啊？淡仔细，咱是啊，伊拢淡仔细，这算细斤的哦。我捌一间看过500算只哦。啊，这要钓。这里是跨海大桥，这摆是退一半嘛吼。是讲你该翕袂翕袂到。你看无？啊，今天住这里。 精品民宿啊，今天坐这台舒服168号。好，终于到了。我今天使用生白人鸡虾、野生带壳火烧虾、小章鱼、小卷，使用这个织田信长哦，碳纤纸线，来试看看这个鸡肉饵，试看看这个角度怎样，放鱼啊。哦，没坏哦。哦，抓起来。耶。耶。 终于，两只，哦，大两只，个九啦，两只，哦，粗了，这个，来，掠来只好，呵呵，大条啦，当。 去久无？当无啥钓，正会。钓了，终于了，哦，钓了，大石老饵。要啊，哦，看唔到。 哦，小只的吧？对呀，钓鱼。然后，收钩。因为我个放了，拄好有夹一个我放了，所以变两只。有啊，有加嘛，啊有加，咸鱼啊伤细只，啊咸鱼啊伤细只，搁放落啊。呵呵，就讲加去冲尔。继续凹啊！一串串，哟，哎呦，哇！我动作假啦嘞，来摇啊！丢下去就摇了，继续凹多一点，再放线，好了。收起来，看看
一只嘞啊，辣椒了啊！盘子有一串串呐，一串串盘子，这是只白款的，搞不熟了，好木酥的两只。 哎呦，无共的无。哦，真正无共啊！珊瑚啊！海上四包菇。哦，这只是哈，这只是电动塑胶篮，电动塑胶篮。鱼啊，卖心口。 心头这，哎呦，就包菇啊，就包菇放生，大丸子，葱溜溜，还是辣溜溜。 盘子哦，几罐啦，慢讲慢讲。屏幕原来不好。叫爸比。哈？这叫爸比。哎，好食啊！这种高无价啊。留咧家己食啊。哦哦，就老大只。不要鱼了啊！双鱼啊，双鱼不一样了啊，啊奇怪。 啊，我的那一样，我的那一样，虽然，要修的，你无讲，三只拢大只盘，呵呵。哈。 最足清的啊，是讲，你目睭较好啊！哦，一串串啊，一顿串啊，双鱼啊，用到那食面顶，目标鱼啦，呀，三只。 哎呦，看，搞进去，切，一整串。哦，好大把啊，袂歹哦，我来做因干。大秋菇，要久到。好的。哎，唔得，我拉个来的，好，切。好了。
澎湖的香网养殖啊，有养科的，有养鱼的，哦啊，我们这一台船要去钓也是可以去的，上面也有一些考科的啊，哦，餐厅的啊。 想要来这边钓的，也可以询问一下那个舒服船长哦。我如果有时间，我再来钓钓看啦。啊，今天的时候啊，哦，打开啊，是安尼啊，对，没有大只的，但是也是有点忙。 哦，之前来澎湖哈都很累啦，从布袋或者是台南，就半夜2点出发，啊，钓到下午2点收，啊，回来都晚上了。这次来澎湖这边哦，比较轻松啊，住在这边，钓鱼的时间也比较长。啊，今天住这里，精品民宿，几百个啦。哎呦，哦，到了。 厨房，好，今天住的房间，这个民宿的老板仓库满满的啦哈，你头家嘛爱钓鱼啊，来这大头家甲迄报钓点哦。 这是那个舒服168的船长哦，哎，我叫舒服，然后外号也是可以叫小胖啦，都在船钓，青美兰、花溪啊、猫鱼都有。服务项目主要是做船钓啊，鱼钓毛刷，鸡钓也有带啦，还有澎湖的香网。香网对，香网钓斑头、臭肚啊，看什么季节钓什么，有什么鱼钓什么。 今天带我们的俊慧姐，还有我们的阿瑞哥啊，对，谁钓？大家一起来钓。大家好。哦，要落去嘛困难，2钩，钓2钩的啦，无1钩伫喙内底啊。我落底有食呢，什么鱼？ 龙江，如果好大肉呢，好大肉。哎，黑大木哦，你嘛直接好大把，你可能无叮当规竿啦，靠呀，无咱大家拢可能卖叮当。出了，哦，好大把出来啦，我这应该嘛是哦，哎，好大把，哦。 哦，哇，无伊遐大。我嘛钓着乌大肉啊，也较大。黑大木。六。大盘子。我看到鬼头刀，我们来玩一下鬼头刀。丢，
龟头刀，哇！哇，还好，无错，来，无迄股仔尾拗转。龟头刀，哦，怎么样？啊，澎湖海域啊，大陆的铁壳船再来拖网了。我是钓两只啊。外滩，你钓伊啊？哦，你当收起来，伊看了。我。你钓你对啊。钓中，哇，又来了，哦，喷血，哦，又一只鬼头刀，再来啊，再跳啊，春去啊！两只啊！哦，哼，哎呦，要吧？要吧？要是卖到，这卡呀，没了，啊，没了啊。冰盾盘肚啊，这个对啊，哦，挂好痛啊，哦。好，OK， 不够了，搞一下啊，这在铺呢，有大高啊，遐一条啊，这条，干两只，石榴山，干这只豆皮的啊。小鱼，就高啊，小菇啊，小菇，哦，三只啦，来我倒干啦。哦，水哦，三只啊，拢袂细只。哇，一只尔，有就好，有看也无好。用高了。终于有了啦。石斑，黄斑。黄斑，慢点啊！可以差不多，唔免啦，除非大尾的。我要实现石斑自由，不是靠腰。啊来这，我想就，我是 lucky。哎呀，无啊，拄啊都重啊，我无爱盘子自由呢。
我不石斑自由呢。呀，又是你！一串串红红的鱼，一串串红鱼啊一盘，真雕，因小弟盼啊，无共色的啦，无共色的啦。 终于等到你，这个鸡肉饵哈，如果咬放不好的时候哈，勾一块下去哈，主要也是勾虾子的，勾一块下去，因为这个味道很重，会有多吸引一些鱼来追。现在出包了啦！我嘛是红红的，有锅啊！有啦哇啦，这个用刀。哦。 用高嘎啦呀，用高点嘎啦，是哦，这个点不错哦，石斑，真雕，哦，这都没干啦。 好大碗，要收，食甲吞呢。要收啊吗？还是要搁落？哈？哎呀，小龟龟，我钓着刺菇啊！还搁剩一只。 这面盘呢？咖拉呢？真雕！今天朋友的渔获民宿老板的渔获啦。 你无介绍者？介绍者，搁讲一遍。你民宿叫啥？真心爱你，真心爱你，真心爱你。宠物民宿。这个就是今天的渔获啦，第2天的渔获啊。黑大木，龟头都蒙剩啊，还有一些秋高钓了。 石斑，还不错啦。OK 啊，回来了。船钓2天，渔获还算不错啊。最近天气都，好天气太多天，渔获量也会不好。在澎湖这边，顺便来玩啦。如果有兴趣的可以。 直接那个 FB 搜寻周舒服，影片就这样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